这是男生挥洒荷尔蒙，女生花枝助威的戏码呀、啊！加油加油加油！不、啊、对，这是傲娇男孔雀开屏，下神坛争女友的戏码呀、啊！来一场我，我，我不太会。 现任、前任绯闻男友一起较量。叶展寒怎么回事？哎，快通知大家！对对对对，又在这沾花惹草。一对一还是团战？你选。这不是我们风靡全校的学生会会长吗？九月，跟他干，有我。妈呀，你疯了！按照以往的战绩，再加上我这个负数，咱们的胜率是零。 嗯、你你怎么、啊、来来还是不来？九月，跟他干，跟他干，咱们国产气，怕打金融气不成？哎哎哎，别打呀别打呀，又没什么事儿，干嘛打？闭嘴闭嘴。行行行，你们打你们打，祝你们耍帅愉快。你是单挑呢，还是你们一起上？ 真当我们小洛洛身边没人了是吧？来！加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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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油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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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你跟我出来一趟。啊啊 这儿呢你的篮球教练也 so so 要不要教你投篮、啊？这位同学，你的英语也一般般，要不我帮你补习，不习？哼，别给我转移话题，一会儿别输的太惨喽。 叶展寒，我问你，你是不是在脚踏两只船？我、嗯，你说什么？叶展寒，你以为我哥是什么？是你池塘里的鱼吗？随便你钓就钓的？他堂堂一个校草，已经为了你自降身价，去和那个叫什么野草挑战了，你还不承认啊？什么野草啊？哼，哼叶展寒。 亏我之前还觉得你是一个既直爽又善良的人，我还跟你喝过酒呢，没想到你现在变成这样的人了。不管，你今天要是不把话说清楚的话，我是不会让你走的。思、啊、婉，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的，我和你哥其实。 哎，言洛<乐>，谢谢，我有水。这可是我的水。这众目睽睽之下，不太好吧？哥，跟我走。干嘛？走了快点。起来。